哎，今天扯了5背笼的水，水质真的太多了，我们拿来做酸水了。因为那天那个酸水太好吃了，你看一下山上的水根本采不完，这真的都是大自然的馈赠。对，他们都到了就去啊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个水是拿来做酸水，简直太好吃了。你们如果想做酸水的话，也可以做一次。那天我做的酸水真的停不下嘴，我都吃了3碗饭，一口嘛会咻。对呀，每年这个季节山上的水蜜多甜多掉。有个骡子掏水啊，太碎。哎呀。